各位观众好，我是北明。今天是2012年3月5号，星期一。欢迎收看今天的亚太联播。中国11届全国人大会议开幕，涉及人权发展的刑事诉讼法修正案草案引起外界的关注。请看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辛宇的采访报道。大会副秘书长、新闻发言人李兆新星期天向传媒介绍了最新刑诉法修正草案的修改内容。他表示，尊重和保障人权已被写入了刑诉法草案，由全国人大常委会审议过两次。中国大陆媒体《光明日报》认为刑诉法是人权保障的试金石，《京华时报》则表示修改刑诉法要尊重民意诉求。维权律师马刚全星期一向本台表示，把保护人民改为这个保障人权，这个是进步了，但是你这个一些具体的制度这个条款，我认为还有一待进步的与时俱进。你包括他现在这个说那个强迫失踪那么一个条款，这个这次刑诉讼法里面还有这个有待进步这个修正的余地。不少网民认为，唯有人民有权监督，当权者才能真正向人民负责。备受海内外关注的广东乌坎村村委会选举投票的结果上周六晚揭晓，请看本台特约记者乔龙的采访报道。陆丰是乌坎村星期六举行第一次真正由村民一人一票选举的村委会。据统计，该村登记选民共有8363人，投票率达 81.45%。其中林竹卵以6205票当选村委主任，杨色茂获3609票当选副主任。村民张先生星期天告诉本台，现在给我们选举权利传给我们了，我们很高兴。接下来还是村委会成立以后，希望能把土地还给我们村民。村民林女士说，希望他把土地收回来了。乌坎村的选举被誉为中国村一级民主大跃进。研究中国农民问题的北京学者胡新斗表示，目前乌坎的选举它是一个特例，但是未来如果领导人确实下决心推进民主，那么乌坎就有可能成为一个样板，由此推动中国农村的村级民主走向正规化。所以乌坎代表了未来中国农村的发展方向，但是这还取决于未来领导人是否愿意推行乌坎模式。以上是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乔龙的采访报道。在台湾，流亡藏人作家丹真宗智和汉人评论家林宝华等人星期天参加了一场关于中国两会和西藏问题的座谈会。请看本台记者李彤发自台北的报道。对于从去年起大陆藏区频频传出僧尼自焚事件，丹真宗智认为，在藏区目前有大批武警、军人、国保以及便衣人员进驻各个寺院，当地藏人的精神压力与日俱增，而自焚就是针对这样的迫害做出最后最无奈的反抗。针对两会后开启的中国领导换届，丹真宗智说，习近平继承的是毛泽东、邓小平以下一以贯之的领导权力，在这种体系的约束下，即使习近平本人有心，也不可能针对少数民族问题有任何进步作为。林宝华则指出，那么以前开两会，不论是吐蕃的、西藏的那个共产党的领导人，或者是新疆东土的共产党领导人，都要在会上发表一通代表政府讲的话。但是今年他们还没有讲话，全国政协主席贾庆林已经先带头出来讲话，就是要严格控制西藏跟新疆的事情。可见今年的形势跟往年比较，是更加按照共产党的原来是更加严峻，也就是说反抗运动。自由亚洲电台里更加激烈。台北报道。好，各位观众，以上就是今天的亚太联播，我是北明，谢谢收看，我们下次节目再会。